这个人做这样的事，说这样的话，一定是不喜欢我、讨厌我、不爱我了。在我们有这个感受的时候，真的是真实的吗？这一切可能都跟你的潜意识有关系。欢迎来到乔乔的聊心事，让我用我的声音疗愈你的心事。你觉得命运无法改变，而你总是身不由己吗？荣格不是这么认为的哟。让我们一起看看荣格说了什么话，他觉得命运要怎么掌控在我的手上呢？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一句话，说的人呢是卡尔·荣格，也就是心理学三大巨头之一。他说，当你的潜意识没能进入你的意识的时候，它可能就会成为你的命运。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意志无用论？这个呢，我也是有一天在跟我朋友出去喝咖啡的时候，他忽然说，你认为人有自由意志吗？我都说当然人有自由意志啊。他说可是有一个研究发现，其实人呢，我们以为我们在做选择，可是事实上我们的大脑已经帮我们做好选择了，然后我们去行使这些大脑做好的选择以后，我们却以为是我们自己做的选择。好，这个意志无用论呢，最早呢是在1980年代，曾经在美国加州圣地亚哥分校做的一连串的一个实验。他发现这个受试者啊，早在他做决定的前1/2秒到前1/4秒呢，他的大脑其实就已经发出了电波，做了决定。而到了最近2013年的时候呢，发现人居然在自己的大脑决定要做加还是减的这个决定之前4秒，就已经大脑已经有发出电波了，告诉我们4秒前就已经告诉我们他要选加还是要选减。详细的内容请大家看看里面哦。不过他后面也提到了，他后面也有提到说，第一个是这些实验可能到现在还不是这么成熟，因为人其实还没有一个很确定很科学的方式能够去研究我们脑的一个运作嘛。第二个是我觉得所有的动作要做之前都要大脑去放讯号啊，所以在动作发生之前就跑出电脑电子的讯号好像没什么问题。但是如果4秒前或者是1/2秒、1/4秒前，大脑就已经做好决定了，难道我们就不能改变了吗？首先，什么是潜意识呢？潜意识的话，就是精神分析学派他们创造出来的一个专有名词。精神分析学派里面2个创始者，一个就是弗洛伊德，另外一个就是荣格他们对潜意识的定义是潜藏在我们的内心深处的一些关于过去的让我们觉得恐惧的、忧伤的，让我们觉得不能去执行的一些冲动、欲望，还有痛苦记忆等等，这些都是潜意识，平常我们是看不到、感觉不到的，可是它并不是不存在，它会在我们经历相关的事件的时候，当场景有8成像的时候，那个潜意识就会跑出来，给你一些感受。但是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停下来去觉察，所谓觉察就是发觉、察觉我们的感受背后的情绪跟我们的价值观，如果没有办法去觉察的话，我们就会被它牵着鼻子走。反过来说，潜意识是我们感觉不到的，而意识就是我们感觉得到的。你的环境里有很多可以让你感知到的因子，包含声音、光线、温度等等的。可是有一些东西在我们生活运作的时候，我们会忽略它，有一些东西我们可以感受得到它。忽然有人按喇叭，主要就是希望我们意识到它在靠近我们，所以它是一个声音给我们的刺激，让我们有意识发现这台车在靠近我们，而做出相对应的动作。这件事很重要，意识要我们发现它，目的是要做出相对应的动作。譬如说好冷，所以要意识到好冷，所以要穿外套。
觉得好热，所以要开窗户，觉得好痛，东西不能再放在这里了，每次都撞到，对不对？所以这都是我们有意识的事情啊，觉得自己太脏了，应该要洗个澡，觉得自己黑眼圈太重，应该要化个妆。有意识，我们就可以做出对应的一些行动，也就会造成后续不同的发展。可是如果潜意识我们没有发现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做出相对应的一些举措来调整或改变它了。那这样子就会导致我们被它牵着走。早上起来，起床第一件事戴眼镜，看手机，然后决定你有多少时间可以刷刷刷的去穿衣服、刷牙，甚至有时候你们连骑摩托车的时候都会自动导航，有没有？眼睛放空，但是就是该刹车的时候会刹车，该停车的时候会停车，莫名其妙就到公司了。大家应该都有这样的经验吧？那我认为这就是所谓的潜意识或无意识在让我们运作，不需要花这么多的能量去判断该这样该那样。可是这就是今天讲的主题了。有的时候发生了一些事件，让我们感觉到伤心难过，觉得自己不重要、不被重视、愤怒等等的这些感受，会不会也是一个过去的经验累积呢？小时候发生了某一些事情，让我们认定类似的状况代表的是我不值得被爱，代表的是他们不在乎我，然后还有更多的可能，我们就这样把它记下来了。于是乎到了长大了以后，发生了有一些变形但长得很像的状态，譬如我在说话的时候没有人听，或者是我走出来的时候发现别人在窃窃私语，好像是不是在说我的坏话，他们是不是不希望我跟着去，他们是不是排斥我，或者是当没有人替我说话的时候，我觉得好像大家没有把我当一份子，我格格不入，这个人做这样的事说这样的话，一定是不喜欢我、讨厌我、不爱我了。在我们有这个感受的时候，真的是真实的吗？我们有去做过判断吗？还是我们依照的是过去的经验法则，放在我们潜意识里面，然后告诉我这个东西代表这样，我应该要有伤心或生气的情绪反应出来，所以我们被它主导走了呢？3个人一起去吃饭， A 有烦恼，你听 A 讲了很久，然后甚至帮 A 解决了烦恼， A 同事好了，结果 B 同事说了2句话， A 同事就说对 B 你说的好对哦，你心里是什么感觉？心里感觉自己好像刚拿傻瓜，心里就会觉得那我不要说好了，或者是明明就是我说的，然后就会有一股很郁闷的情绪，以后可能对他们互动起来心里就会有那么一点疙瘩。如果这种关系再远一点，我们除了有可能会觉得自卑，觉得好像自己比不上另外一个人以外，也有可能会在一种比较仇恨扭曲的情况下，如果我不想要认为是我不好，所以我说的话不中听，没有同理心，所以别人听不进我说的话，我可能就会觉得是另外一个人油腔滑调、花言巧语，就会讨好别人，明明我才是更努力的那个人。那这东西就会影响我们对于这个人际场、这个人际的立场的一个观点看法，也会影响我们后续跟对方的相处哦。所以觉察的话，可能就是要先发现自己心里不舒服、怪怪的，然后要停下来。其实心情不好的时候，不只是有感觉而已，你甚至有可能会觉得呼吸有点浅啊，觉得头有点晕啊，觉得脸有点红红热热的啊，有点好像羞愧感或什么，对，就是羞愧感。要先发现自己有一些情绪，这个情绪太纠结到有点难说出口，
可能觉得失望，我说了这些话怎么没有获得肯定？我可能愤怒对方只看得到别人，看不见我的付出跟努力。我可能觉得自卑，我觉得我是不是不够同理心或不够会整合，导致明明讲的内容我也觉得我讲到了，可是别人才能成为那个对你了解我的那个人。我可能觉得难过什么呢？难过付出努力，可是得不到肯定。而这件事情，这个潜意识，这个你付出努力没有被人家肯定，导致失落，导致你觉得自己没自信，好像没价值，这件事情可能来自过往的投射。当有长得很像的事件的时候，它就会浮出台面。而如果我没有办法把这个感受从潜意识调到意识层面来去解决它的话，我就会一直受它影响，然后一直觉得人生不公平，觉得我就是不够好，觉得别人都看不见我的付出等等的，就会觉得不快乐。这个研究的后面有说，他认为不管这1/2秒、1/4秒或4秒也好，这前面代表了我们潜意识告诉我们要怎么反应，可是事实上我们是能改变最终的结果的。只要我们在潜意识做好决定以后，去想为什么我要这么做，我这样做好吗？我要不要改变我的决定，就有机会可以去改变最终的结果。因为他好像有说，我有点忘记了，他好像说其实准确度并没有比骰铜板高多少，就是比乱数高一点点而已。所以说它可能是一个方向，可能我们的潜意识真的已经为我们做决定了，大脑已经提早就知道我们要做什么了。如果我们的不有意识的去介入大脑的决定的话，我们就会一直这样走下去。而我觉得这呼应了我们今天的主题，是潜意识为你决定了一切吗？而如果我们不去想，这一切是不是就被我们称之为命运，操控了我们一切的喜怒哀乐、人际关系、未来走向？所以要不要试试看，下一次直觉性的有一个情绪反应的时候，问问自己，我为什么有这样的感觉？这件事是不是让我联想到我以前的哪一些早年记忆？我这样子想合理吗？会不会其实不是我想的这样？我还要这样做吗？我还要决定在这个时候大发雷霆，或者是觉得受伤了哭泣，自己躲起来，在人际关系里面退后一步，而不去试图把自己的感受跟别人说呢？我是巧巧，今天的内容有触动到你的心吗？如果有的话，请你帮我在这边按个赞。如果你喜欢这样子的泛心理学、有点哲学、有点疗愈的内容的话，可以帮我按订阅哟。我们都会每个礼拜持续的更新，也欢迎你们可以到 Twitch 上，在实况跟我们一起过小日子。希望我能够用文字在你的内心种下美好的种子，我们一起陪伴它，为它灌溉，让它茁壮的发芽。下次见。我是巧巧，今天的影片潜意识这个词是精神分析学派。那精神分析学派的话，就是阿德勒，走，对不起。那希望这里自由意志是虚幻还是真实？他说呢，这篇文章里面他说到，早在哪一年？我看看，希望你们可以跟我一天一点。NG。